你是南方人还是北方人？这个看似很简单的问题，真要较起真儿来，或许对许多地方来说都很难回答。即使我国区分南方北方的界限非常明确，凡是在秦岭淮河以北的地区，那就是北方；秦岭淮河以南的地区，那就是南方。但实际上，总有处在这条分界线之上的地区，论起南北来就有些尴尬。而且从地图上来看，处在秦岭淮河一线的城市还不少呢，其中就囊括了6个省份的地区。这里是知识 TNT。秦岭淮河一线西起甘肃东南部，东至江苏沿海地区，因此从它的走向中，你也能够看出来，肯定在它附近的几个省份跑不了处在线上的尴尬位置。像甘肃省、四川省、陕西省、河南省，凭借着这4个省份的气候特点，相信大部分人都能够一眼看出来哪个是南方，哪个是北方。但是剩下的2个省份确实有点尴尬了。首先，第一个比较尴尬的省份就是安徽。安徽一个被淮河分成南北2个地区的省份，从秦岭淮河线作为中国南北方分界线这点来看，像淮河北部的亳州、宿州等城市就是北方城市，而像淮河南部的马鞍山、安庆等城市就是南方城市。如果你要是想简单的感受一下南北差异，你大可从皖北一路走到皖南。首先是农作物种植方面的不同，像皖北种植的是小麦，而皖南种植的则是水稻。其次是经济发展重心上的不同，皖北以农业为主，皖南则更侧重于商业的发展。像著名的徽商300年讲的就是皖南人民。除此之外，还有口音上的不同。你要是喊一个皖北人去皖南，虽然说都是安徽人，但是皖北人却不一定能够听懂皖南人在说什么。除了安徽这一中部省份有这样的尴尬处境之外，像一直被认为是南方的江苏省也会有这样的困扰。说起江苏，大家的第一个反应肯定都是江南水乡，绝对妥妥的南方代表了。但实际上，江苏境内好几个县区处于南北分界线上，比如洪泽县。因此可以说，虽然有6个省份处在秦岭淮河一线上，但是其中的一些省份也都能够从它所处的地理位置以及风俗文化领域判断出它到底是南方还是北方。秦岭淮河为什么是南北分界线？从世界的范围内来看，虽然说大多数国家都有南北之分，但并不存在着显著的天然地理分界线，但是唯独中国是个例外。一条横亘东西的秦岭山脉，外加上7大水系之一的淮河，将中国这片广袤的大地一举分成了南北2个区域。那么为什么是秦岭淮河分割中国，而不是别的山脉和水系呢？其实要确定一条地理界限并不简单，要通过降水量、温度和植被这3个指标，才能够确定出秦岭淮河线是我国的南北分界线。首先是降水量。通过对比多年的平均降水量，研究人员发现，秦岭淮河一线和我国的800毫米等降水量线基本吻合，而800毫米等降水量线则是湿润区和半湿润区的分界指标。其次是温度，秦岭淮河一线基本上也是我国1月份0度等温线，这条线的意义决定了该区域的河流是否会在冬季结冰。通过秦岭淮河线就能够基本判断出淮河以南的河流冬季不结冰，淮河以北的河流冬季结冰。其次是植被，在秦岭淮河以南的植被主要是亚热带常绿阔叶林，在它的北边则是温带落叶阔叶林，而这也是亚热带和暖温带的分界指标。因此从上述的3个指标来看，这也是为什么确定秦岭淮河线是南北分界线的原因。在中国这片广袤辽阔的土地上，地域差异也是永恒的话题，而在这一话题之中，南北差异也是其中最让人津津乐道的一个话题。比如我们常说，在气候上南涝北旱，在饮食上南米北面，在性格上南婉北爽，在物产上南居北止等，这些概括性的词语无不向我们展示了南北区域的差异。我国南北究竟是怎么划分的？存在哪些差异？在中国这片广袤辽阔的土地上，地域差异也是永恒的话题。接下来就让我们简单的从气候、地理、人文、经济这几个方面来看看南北的差异究竟有多大。首先是气候上，南方的气候湿热，四季分明，在夏季的时候炎热潮湿，在冬季的时候寒冷潮湿。总体而言，气候宜人，非常适宜居住以及植被的生长。而北方的气候干燥，夏季的时候是又热又干，冬天的时候则是又冷又干。总之是一个干字，这样干燥的环境自然也是不太适宜植物生长的。其次是南北的地理差异，南方的地形以丘陵和盆地为主，除此之外，南方的地形也多是山峰高耸，河流众多，外加常年丰沛的雨水，这些都导致南方地形的复杂性。
北方的地形则多以平原和山地为主，这里的地势较为平坦，山峰相对较少，河流也相对较少，因此对于北方人来说，南方最具吸引力的地方就在于它的山峦叠嶂以及小河流水，而这些都可以说是北方人的诱捕器了。说完了气候和地理上的不同，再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南北地区在人文方面的不同。在南方人眼中的北方人是性格直率、豪爽、大方的代名词，在北方人眼中的南方人则是温和内敛、头脑灵活的象征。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现象，是长时间以来不同历史积淀的效果。像北方在古代那就是打仗的一把好手，能够在战场上所向披靡，而南北朝之后的中国，其帝国的大气象也通通是来自北方的政权。因此要说是格局、气度以及打仗这一块，那北方人是从来没怂过。而南方也是在后来的发展中逐渐继承了中原的正统，并且和南方的土著结合，形成了南方人民特有的细腻儒雅的性格特点。和北方以农业和重工业为主的经济重心不同的是，在南方的经济重心则是以制造业和服务业为主，因此从经济领域这块来说，南方还是略胜一筹。综上所述可以看出来，无论是地理、气候、人文，亦或是经济领域，南北方都存在着较大的差异。但同样的，也正是因为这些差异的存在，才构成了多姿多彩的中国。知识 TNT， 专注你不知道的食物科普，我们下期再见。